看来本相想强迫先生跟本相走，那先生也只是一去行尸走肉。本相从不为难文人，但是临走之前，想跟先生讨样东西。你是想要将愿与商训两本书吧？哼，花家屋那帮村民的命，可在先生您的手里。这两本书背负了天下之重任。 为寻得托付之人，是吗？是交给你妻子，还是你那两个女儿啊？我去过你家，在院子里停晒着女人跟小女孩的衣服，那可见你是有妻子有女儿。女儿估摸也有10岁了吧？不对不对，应该是2个孩子。 你屋里面还放着一把弩，还有靶子。你其中一个小孩似乎很喜欢弩箭呢。<笑>看来本相每一句话说的都是对的。那让本相再斗胆猜一下，你带着一个男孩逃来此处，男孩却不见了，那可见所有人都是从这儿离开的。 在这边追，齐放，快跑！